我们世界各地的莲友们，正国寺的常住法师们，大家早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师父每一次看到这一篇文章，我心里面都很震撼、很感动、很敬佩。原来我们日常生活当中，你的几直动念、一点一滴、一丝一毫，会影响到你未来的前途。这个是最好的一门课程啊，它随时在督促着我们，提醒我们。有一位女孩不但拯救了一位年轻人的前途，也救了他自己的一条命。有一位郝武德医师，他在学生时代，为了要赚取协会挨家挨户的去推销货品。有一天晚上，他的肚子实在是太饿了，但口袋里面只剩下一个小钱。他来到一户人家，当一位年轻貌美的女孩打开家门的时候，他没有勇气去讨饭呐，只要了一杯水。女孩子看到他饥饿的样子，就给他一杯鲜奶。郝武德不慌不忙地喝下了，并且问他说：“我应该付多少钱呢？”结果这位女孩回答说：“你不欠我一分钱。”母亲告诉我们，不要为善事要求回报。她说：“那我只有由衷的谢谢了。”当郝武德离开的时候，不但觉得他的身体强壮了不少，也使已经陷入绝境、准备放弃一切的他，顿时增加了很多信心。数年以后，那一位年轻女孩刚好病危啊。当地的医生都束手无措，家人就送他进大城市，以便请专家来检查他罕见的病情。他们最后请到了郝武德医师来帮他诊断。医师听说病人是某某城的人的时候呢，他的眼中充满了奇特的光辉呀，立刻走进了他的病房。医师一眼就认出他了，并下定决心要尽最大的努力来挽救他的性命。经过一个很漫长的奋斗，终于让他起死回生，战胜了病魔。报价是将账单送到医师的手中，请他签字。郝武德医师看了账单一眼呢，在账单边缘就写了这么一句话呀：“一杯鲜奶呀，足以付清全部的医药费。”签署人是郝武德医师。女孩一念的慈悲，无心的布施啊，换来了自己宝贵的生命。这个果报太大了，我们希望所有一切众生呢，要赶紧行善积德吧，不要错过了好的因缘。我们能力所及，我们应该尽做人的责任，好好的为众生关心付出。你不会吃亏的，你所做的一定会回到你的身上来的，一点一滴、一丝一毫，不会有任何差错。最大的功德在哪里？佛就告诉我们，你用世间最奇异珍宝金银珍珠珊瑚玛瑙，把所有世间非常稀有的最珍贵的宝贝来供养佛菩萨罗汉。佛问大家，这个功德大不大呀？大家一同的回答：大呀！一朵花供养佛陀，就是无穷无尽的功德啊！生生世世不会堕落在恶道。哇！用这些最珍贵的珍宝来供养，那还得了吗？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！佛陀接着又说，有一个国王大发慈悲心，看到人民百姓有旱灾，大家收成不好，结果挨饿受冻。这个仁慈的国王赶快把所有仓库的钱宝马上采购所有的物资，来解决众生饥饿的痛苦。佛陀问啊，这个国王的功德大不大呀？大，当然很大了，救了那么多人，了不起哦。但是佛陀又说，你不如劝一个人念佛的功德比那个国王还大。刚刚我们讲到了，你用金银珠宝来供养佛菩萨，虽然功德很大，但是不如能劝一个人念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，功德比那个还大。由此可见，我们深深体会到佛的苦心，用这句名号要让我们众生依靠，让我们众生能够离苦，了断生死，离开六道轮回。我们太感恩了。
佛透露这里面的重要性，把最关键的、最秘密的话题呢，来告诉我们末法的众生。我们永远记住，永远记住，不管现在或者未来，只要有一个好的因缘，我们愿意尽全力来鼓励大家好好的念佛，报答佛的恩德。我们今天将这个简单的公案告诉大家，感谢大家。南无阿弥陀佛。